好，那么镜头带大家来到花莲的南区玉里镇的代表会定期大会。那么首先是玉里镇公所的施政报告。那么蔡秋龙在未来的施政报告当中也提到了，会持续提报建设计划，争取经费，维护安全生活环境，提升生活品质。5月11号是玉里镇民代表会第21届第5次的定期大会开议。首先是玉里镇公所的施政报告，蔡秋龙在未来的施政报告当中提到，会持续提报建设计划，争取经费，维护安全生活环境，提升镇民的生活品质。上任起始终不忘爱民护民服务人民的本心，施政之努力总是以民众为本位，目标更是放在给玉里一份长远永续发展的未来。在地方发展的层面，活络地方艺文气息，提升社区生活品质，推广在地客家文化。蔡秋龙接着表示，对于基础建设进行改善环境品质，大力新辟公共设施，期望由公所与贵会的并肩努力，让玉里成为花东纵谷中美好、富足、迷人的城镇。对于基础建设进行改善环境品质，大力新辟我们的公共设施，期盼透由我们的公所与贵会的并肩努力，目标更是放在玉里一份长远永续发展的未来。各项政策能符合镇民期盼，将打造玉里成为富足和乐的城镇。记者高双双玉政采访报道。